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下列抛物线何则与 x 轴相交于两点，且两点间的距离最大。我们看看呢 ，A 选项 ，A 选项说 y 哈等于二分之一 s 平方，这个跟 x 轴相切啊，我这交一点呢、啊，没有交于两点，所以这个一定不是的。再我们看看呢 ，B 选项。那 B 选项哈 ，y 等于呢 s 平方嘛，加 x 减六，这个的话哈，会交两点啦、啊，你就令呢 y 等于零嘛，哦，令 y 等于零就是说这个函数图形嘛，你令 y 等于零的话，看会有几个解嘛，像你这个令它等于零的话，一个只有一个解，所以是相切。那如果令它等于零的话，如果两个解的话，那就是说呢，交两点嘛。啊，如果呢只有一个解就相切，啊，如果没有解，那没有解的话就是不相交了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哦，这个可以因式分解了。哦，那能不能有没有解的话，你就看判别式 ，b 平方减 4ac 哈、哦，看会不会大于零。如果大于零的话，就有两个交点。那反正的话，这一看的话呢，可以因式分解嘛，这个是 x， 加三。x 哈，三要得六嘛，减二嘛，啊会等于零，所以呢 x 哈有两个解，等于二或者是负三嘛，所以这个没有画很好啊，所以是这样子，大概这样子啊，这里是负三的啊，啊这里是二的。所以它距离多少？距离是5了。哦，这距离第一哈等于，哦有交两点。再我们看看呢这个，C 啊 ，C 选项哈 ，C 的话这个是 y 等于二 s 平方加三，这个没有交点的，啊这个碗口向上，然后呢最低点呢是在03的地方，这根本没有交点。哦，所以这个没有交点。再我们看看呢 ，D 选项。D 选项的话，他说 y 啊等于负的 s 平方加 4x， 那就令它等于零。哦，求出它的那个交点来，交点的 x 坐标了。哦，这等于多少呢？就跟 x 轴的交点，当然就是什么？就只有一个坐标，那 y 坐标等于零啊 ，y 坐标等于零，那个可以把 x 抽出来的，抽出来的话负 x 加四等于零，所以 x 哈等于零，或者是四的，所以它距离 d 等于多少呢？就四减零嘛，哦，这图形的话呢，一画哈，大概这样子，通过零。跟四嘛，那所向系数呢小于零，所以它碗口呢向下，那这距离的话呢是等于四，所以呢这个距离最大应该是这个，所以答案应该要选 B。